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国际大风吹》，每礼拜带探讨一个有意思的国际话题。日本前首相安倍晋三，他在7月8号在奈良发表助选演说的时候，不幸遭人枪击身亡，享年67岁。那安倍晋三他其实先后两度当上首相，总共做了3188天，这么久，大概8年多的时间，他创下了日本战后在任时间最久的首相这个记录。那更重要的是呢，其实在他的规划之下，日本低迷很久的经济，还有近年来的国际地位都产生了不小的变化，而台湾也从中深深的获益。为了探讨这个问题呢，我们今天请到环宇新闻台的节目制作人王克英来跟大家聊一聊。克英你好。主持人汉伟好，各位网友大家好。克英是这个环宇两个节目嘛，一个是环宇看世界，还有环宇看东亚，这个是比较新的节目，所以大家如果有兴趣都可以去关注一下。第一个请教克英啦，就是其实安倍遭到枪击身亡之后，台湾这边的反应算是相当正面而且相当庞大的，很多人来悼念他，很多人觉得他是最挺台的日本首相，还有像是提出台湾有事就是日本有事，然后就是日美同盟有事这样子的看法，非常直接的将台湾纳入他的战略规划当中。到底安倍对整个日本的规划是什么？因为我们刚刚讲的是从台湾的角度来看，但是他到底对整个日本战略规划是什么样的东西？那台湾又在里面扮演什么样的角色呢？安倍其实就是如同刚刚主持人提到，他的在位时间非常长，对，所以任何一个不论是哪个国家，有一个在位时间这么长的领导人，要去简单定义他，或是要去给他历史功过，都是相当不容易的一件事情。那确实哈，因为安倍在2012年上任之后呢，他就很明确的打了外交牌，所谓的他在他的施政演说中所提出的所谓叫做俯瞰地球以外交，那他高举的就是价值外交，那当然就是所谓日本跟其他共享这样的自由或是民主或者是人权，以这样为出发点，那跳脱双边关系去凸显日本可以在多边或者在国际场域上扮演的角色。那这个俯瞰地球以外交就是后来逐步的演变成我们比较清楚的所谓的印太战略，而且美国期望日本在西太平洋的角色，日本也是逐步的去完成，但它不单纯是美日安保的延续而已，日本也在这种反复的多边的外交场域呢，慢慢找到自己在国际场合可以扮演的角色。多边我们看到，以结果来讲，我们就看到 Quad 四方安全对话等等。那双边呢，日本跟美国也签了经济合作协议，跟欧盟也签了经济合作协议。对台湾来讲呢，对，当然有一位担任过首相的人，那长久以来对于台湾都表达善意，这让一般人一定是印象非常深刻。对，但是其实安倍挺台不是他卸任之后才挺啦，对，他在担任首相前，他就是一个组织叫做日华亲善财团法人的代表。其实在东京当局一直有对于所谓周边事态这一个怎么样去定义或是怎么样去做论述，不同的政府时期都有不同的做法，也一直在讨论，因为毕竟地理上距离台湾很近的与那国岛可能几百公里而已，那有美军基地的冲绳也距离台湾不远，所以他们就会去想说，万一这个地方发生战争或是有紧急事态的时候，与台湾怎么样做个连结，或是在这个时间下怎么看待台湾，是这个不是安倍首创的，但是的确是他卸任之后呢，他做了这种非常清楚的论述，等于是有点把周边有事的状态更做得更清楚的定义。他其实过去这一年多以来，或是差不多两年以来，是以前首相的身份还是非常活跃于政坛，那甚至他今年2月的时候还提出一个，就是说日本可以考虑跟美国分享核武，当时就引起很大的讨论嘛，然后包括那时候已经接任首相的岸田都还要被迫上电视，就说没有啦，我们还是坚持我们的非核三原则，怎样怎样怎样。但是其实我看像民调都有超过半数的日本人觉得，其实这可以讨论一下，要不要开放不一定，但是至少这件事是可以讨论一下。如今他不幸遇刺身亡之后，他之前的这些战略规划还有愿景是不是会有所变形转化，或者是说随着不同的政府上台，他渐渐的就改变了变质了？这就要看接下来的岸田政权，7月10号已经选完的岸田政权，他虽然被日本媒体或者外界说他有黄金三年，就是接下来的三年日本可能没有任期终了的法定选举。那您刚刚问到的就是说安倍他
过往之后，他的政策或者他的政治遗产有没有办法再继续在自民党里面延续？那所要面对的问题就是说，岸田他本身有没有这个意志？嗯，这是主观上面。那客观上面就是说，他有没有办法延续自民党政权？嗯，那就第一点主观上来讲的话，我想是有部分会延续的，因为我们陆续看到，其实整个五月、六月，岸田都是在选前，他是非常的主攻外交政策的。嗯，哦，他五月访了东南亚，然后再去了英国，六月到了北约，是对，其实是选前他其实不在。他最后有回到日本，但是五六月他真的是重兵布局在外交政策上，是要冲刺这个阶段，他还是一直往外跑，这样不是在这边拉票。是是是，这个其实跟安倍当时上任之后，我刚刚提到的俯瞰地球与外交有点异曲同工之妙。嗯哼，不过有一点最不一样就是当时没有俄乌战争，您刚刚提到，那俄乌战争让日本的选民投票的时候是处在一种思考，是说日本也有可能会面临战争吗？这样的疑惑之中去投下自己的一票。接下来就回到岸田他自己了。如果他有办法延续他的长期政权，那他也可以截取安倍执政时期的成就。我想某部分上安倍的政治遗产也好，或是过去的功绩也好，是可以继续在自民党里面找到脉络的。对对对，应该是可以的。好，这边我帮观众提一个问题啦，因为之前我们要访问柯英之前呢，有先跟观众收集一下，关于安倍晋三或日本相关的议题，还有什么想知道的？虽然前一阵子的报道非常多，那就有网友问了，就是说，我们常听到安倍经济学啊、三支箭啊什么东西的，到底它的内涵是什么？重点是安倍任内做了这么久，日本人的生活或经济有因此而改善吗？这其实很有趣的问题，因为安倍经济学有个三支箭，有个教科书定义嘛，那就是量化宽松，对，还有增加所谓的财政资源，还有另外第三支箭就是引进这个民间的资源，第一个量化宽松好了，现在日元严重贬值，所以大家对量化宽松不陌生了啦，就是借由货币的供给来调控，或者是来想办法让贸易更活络等等的层面。那所谓的财政支援就是政府借由税金那进行更大范围的特定的补助，对，那是第二支箭。是，那安倍经济学比较没有完成的是第三支箭。具体上讲就是他会设置国家战略特区或是地方创生特区这样的重点发展，是就提升未来性具有未来性的产业。对，那中间有一些我们耳熟能详的配套，比如说要解决少子化问题啊，要提升日本整体的劳动率啊，是是，特别是提升女生的就业率，就业率，因为我想日本的女生学历都很好，根深蒂固的一个问题，对对，但是她可能结婚之后就为了家庭啊，或者为了先生而做了其他的选择，是，那其实安倍是希望他们回到劳动力市场，那因为日本有高学历而且很优质的劳动力，比较大家没有讨论到的第三个部分，就是因为其实前面两支箭其实最后是要配合第三支箭。第三支箭才是重新去定义成长，重新带来动能。这个部分呢，我们因为安倍任期到了尾声，是哦，那也突如其来的疫情的问题。第三支箭是，最后他比较少琢磨。如果问日本人觉得说生活有没有变好，对，我想这可能需要数字。但2000年的时候，日本的人均 GDP 的话，应该是39,000多美元， okay. 应该是前三名全球。不过到2020年呢，是30几名，而且还是39,000多，4万美元。OK， 对，也就是说日本面临了一个成长停滞的考验。那这个可能会在受薪阶级里面感触很深。对，因为讲简单，没有加薪，也因此呢，岸田一上任之后呢，他其实新资本主义里面有一个重点政策，就是说他要提升所谓的最低平均时薪。OK， 调基本工资了。对，他如果会把这个放在最前面，那就可能代表说先前有一些未解的问题。对，所以我想说，综合这几点判断的话，安倍经济学有他成功的地方。日本的股市涨了3倍啊，安倍上台的时候是8000点，现在是超过20,000点。OK， 啊，确实有一部分获利，但是日本社会的所谓的隔差啊，贫富差距也面临了一些问题。那这样受薪阶级，他的薪水可能也是今后新的岸田政府的考验。好，然后这个网友也另外提出一个问题，就是我们台湾人大概都知道说，日本不管是安倍也好，或者是更前面的首相也好，基本上他财政政策是一直保持
日元贬值的方向，但是在此同时也会觉得说，欸，日本不是有那个少子化的问题吗？那日元这么低，然后它的银行利率很低，它的房价基本上也是有跌，对，那为什么日本年轻人已经种种条件到位的情况之下还是不愿意买房结婚生小孩，这个背后的原因是什么？这也是非常有挑战性的问题。我记得前一阵子很流行一个是草食男啦，哦对对对，哦，讲他们对对于恋爱 的那个观念好像看得很淡，看得很淡，已经很超脱了，嗯，哼哼，这是听过的一种。那另外一种我觉得是刚刚主持人提到的比较经济面向的问题，嗯，就是说不可否认的可能日本的新的一代或是年轻人他们觉得对生活有更高标准的要求，哦，那希望自己，在工作之余呢，无论是住的也好啊，自己的可以累积的阅历啊等等，嗯哼，有更多的选择性，嗯哼，那因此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就可能没有把婚姻摆到这么前面，嗯，对，还是有人结婚，但是就是没有把婚姻或者是生小孩摆在这么前面，嗯，那有经济上面的因素，也有文化上面的因素，嗯，还有现在新一代的日本年轻人他们的想法我想也不太一样的，嗯，对，以前可能觉得就是家务的分工很明显，男主外女主内，对对对，然后太太可能被迫要去做辞职啊，或者在家里做低于一定薪资的打工的工作，让家里可以继续领补助，嗯，这是过往日本的社会形态。那可能现在新的日本年轻人可能有更多不同的想法，我觉得综合就是说他们的低出生率有很多原因的，啊，嗯，心理层面上的也有。Okay, okay. 很多小说家探讨不完全是房价这个问题，是是是，嗯，哼哼，对对对对。最后我其实也有一个整个疑问是说，我们一开始有讲到说，安倍首相他过世之后，其实台湾这边非常感念他，就是把台湾的地位在他的战略规划里面看得很重，然后也跟台湾有很多的连结。那相较于台湾人的想法，日本人当地人又是怎么看安倍晋三呢？安倍晋三确实让日本的国际能见度提升了，嗯，他对国际外交的这个平衡感其实在战后的日本历任首相之中也蛮罕见的，但其实安倍在任内也跟普丁见了很多次面，嗯，对，那他其实也有跟习近平碰面，对，他也积极的经营跟日本跟印度的关系，啊，还有东南亚，嗯，因为东南亚特别是越南一直是日本日商的一个投资重点。日本人应该不会否认，就是说，安倍晋三首相他在于国际战略上的创意，是非常到位的。是，那还有他有一个非常好的政策说明能力。哦，对，他很善于面对媒体。嗯，那他是可以站在第一线，亲自去用大家听得懂的话去解说政策的一位首相。嗯，这还蛮厉害的。对，那基本上，我们都知道说日本的投票率可能不是那么高，对，甚至是年轻选民有比较政治冷感的问题，是相较于年长者，嗯哼，但是安倍晋三其实是可以说动某部分的年轻人的，嗯，我为什么要推动改革，嗯哼，甚至是扫除部分的给大家密室政治啊或者政治比较阴暗面的这样一个印象，嗯哼，对于日本来讲就是应该不容易去忘记安倍他在外交上的这些努力，嗯，还有就是他面对日本民众他这种很亲切或者是他很愿意站在第一线说明政策的这种印象，嗯，我想日本人都会记得。那因为那个时候，曾经有人提出说，欸，其实日本年轻人对于安倍遇刺这件事没有那么大的感受，就是可能觉得，哦，好，就是发生一件不幸的事情，但是对这个人我没有特别的感觉。还是比如说安倍可能因为他经济学未必让大家都满意，或者是像之前更近期的可能安倍口罩的事情留下了一些不好的印象，还是怎么样的状态，让日本人对他可能有不一样的反应。日本朋友有一个提供一个观点，就是说因为日本战后的民主化是在美国的协力之下完成的，也可以说是 GHQ 的领导之下日本完成的民主化，那台湾的民主化是有一代的人去争取而来，所以在这个投票上面呢，台湾人的仪式感很重，嗯，日本有点像你刚刚说的意思，有点像空降的一个民族制度这样子，有，你的想法很精确，对， 对，日本人可能部分的觉得说，欸，投票是那么重要的事情吗，投票是那么重要的事情吗，因为他的父母亲那一辈可能没有经历到这个我
争取民主是争取而来的这样的、啊、投票权是争取而来的这样的一个民主化的经历。是，那这可能是影响到就是说不同的世代、哦、就延续下来对于政治可能不是那么敏感，这是一点、嗯、但是也有一点就是说其实这也是一个成熟民主政体的表现、嗯哦、我不因为我人走不会查量、哦、也不会怕人亡政息，因为很多东西已经制度化，已经上轨道，即使安倍逝世，那他做得好的地方也有某部分日本人相信是可以延续的，那不会陷入过度的悲伤说、嗯、啊，因为安倍走了那可能就真的他的时代就有天翻地覆的改变，对，或者是像独裁或是威权国家、嗯、我们必须要提升到某种的规格去纪念一位、嗯、政治领袖，特定的领袖，对，所以我想这个有很多的一个切入点。好，那今天非常谢谢克英来到这边跟我们来分享，对，安倍现在还有整个日本社会的一些观察，我觉得在这个过程中其实观众朋友也可以想想说，是不是跟自己原本的印象有一些不一样的地方。好，那今天的专访就到这边，国际大风吹，我们下回见，拜拜。如果你有在看国际大风吹行动讲堂特别节目，或者是动力火车的歌迷，或者是呢想跟我见见面，欢迎大家报名参加7月26号星期二下午的实体活动，到台北松烟文创园区，我和金钟奖得奖主持人蔡尚桦会一起访问第33届饥饿30人道救援行动代言人动力火车，听他们谈一谈如何透过线上线下的行动来关怀国外还有国内的弱势儿童和家庭，分享他们的亲身经历和感动故事。那请大家用QR Code 到报名页面登记国际大风吹紧急特况行动讲堂，经过主办单位审核之后呢，就算报名成功，当天来还可以得到沙马户外实境游戏合家联名口罩的礼品。哦，对了， YouTube 频道会员呢，只要在报名页面上确认资格，就有优先报名的权利，有兴趣的赶快手刀卡位咯。好，上一集的留言区有位网友非常关心中南美洲近期的局势啦，那他提出很多可以关注的话题，其中有一个我是觉得蛮好玩的，就是中美洲萨尔瓦多宣布将比特币列为法定货币，但是呢最近加密货币市场一片惨跌，那萨尔瓦多有没有惨遭拖累呢？说起来是真的蛮尴尬的啦，萨尔瓦多他才在去年成为全球第一个将虚拟货币作为法定货币的国家，没想到今年就马上碰到虚拟货币大崩盘。那根据总统布格雷过去在推特上他透露的讯息，萨尔瓦多先后大概花了 1.04 亿美金，以平均每一枚45,171美金的价格买进了2301枚比特币，但是在今年6月30号这一天，比特币已经跌到每一枚19,000美金，等于他们的资产缩水了602万美金左右，相当台币18亿，就这样直接蒸发。但是呢，布格雷还是信心满满，他在那一天他宣布再花150万美金买进80枚比特币来摊平损失，而且还在推特上面说，比特币就是未来，感谢大家低价卖出。那萨国的财政部长他也说，到现在萨尔瓦多买进来的比特币都还没有卖出去过嘛，那这样没有交易呢就不算有损失咯。另外也说，目前投资在比特币的金额其实也还不到萨尔瓦多全国预算的 0.5%， 并不多啦。但是呢，比较难堪的是，其实总统布格雷虽然大买比特币，但是民间其实并没有接受。去年以来，本来有上万萨尔瓦多民众安装的政府提供的电子钱包，但现在还在用的其实占少数。那根据今年3月份的民调，当地的企业呢，也只有1%多用过比特币交易，而且只有3%认为比特币有商业价值。所以看起来总统的策略好像是不太成功啦。那总之呢，如果希望我们回复留言，记得在留言区用汉威跟你说这一个 hashtag， 我们就会挑一则来回应咯。那最后呢，要感谢所有付费支持我们的频道会员们，尤其是每一位干爹干妈等级的会员。如果呢你觉得今天影片还不错，请记得帮我们按赞影片，订阅频道，开启小铃铛，接受所有通知，就不会错过我们的最新内容咯。